好，我们继续开会。接着我们请高金素梅委员质询。高金素梅委员，高金素梅委员，高金素梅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庄敬诚委员质询。庄敬诚委员，庄敬诚委员，庄敬诚委员，庄敬诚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邱志伟委员质询。那谢主席，有请这个卫福部今天下午是薛市长，我们请石市长。石市长，好啊。经济部今天代表是今天这部有林权的林市长。这个快筛的部分哈，昨天的政策是说要广设社区，然后协助企业自主导入这个诊所自费，啊，鼓励厂商引进在家快筛哈。这个政策在这个时候推出。这个市长，您的觉得以您专业，这时间点会不会造成说，这快筛在盛行率比较低的地方，它的这个阳性不等于确诊比例会很高？如果一旦比例相当高的话，会不会增加这个对医疗单位这是一个负担？跟委员说明哈，当然在这个抗原快筛的部分哈，它不如。这个 PCR 的检测它有一定比例的这个伪阳性啊，特别它的伪阳性还会随着这个盛行率而有差异啦。不过因为考量到我们现在进入到社区感染的阶段，哈，那很多社区感染不是全面，社区感染是局部哈，它有热区，所以呢，我们有四个。你现在在普设呢，哈？没有，第一个呢，它是热区的这个社区筛检站的设置，所以第一个策略是设热区的社区筛检站，所以它还是会有折。总共六月十一号，你设了111站。哎，对对对，这个是比较属于热区，我们给热区就是双北。哎，给这个卫生局的建议就是根据我们的分析哈，它的确诊个案的分析跟相关的足迹。是全国都有社区筛检站的这个配置吗？全国都有吗？哎，比例不同。点啊哈，就是那个数量不同。像高雄市现在连四天都是，我不知道今天的结果怎么样哈。高雄市是连五加零的哈。所以高雄市如果你在社区这个社区筛检站有没有这个必要性呢？当然，如果说它整个社区上的，因为要看一段时间了哈，它一天两天大概不好说。好，如果看一段时间没有，当然它就在社区筛检。你看一下那个朝阳科大那前进指挥所哈，他筛了1000多剂呀、啊。只有29个是阳性哦，后来 PCR 去看全部都阴性，代表说伪阳性的这个机会比例非常的高嘛，对不对？就是伪阳性会跟当地的盛行率相关是没有错的，那所以它前提要盛行率高才适用嘛，盛行率低的你设这个等于说类似普筛的这个社区筛检站有它的意义吗？不，就是说。社区筛检站是在热区去设，这个政策是应该是这样说。好，那第二个是企业部分是为了做它的内部，因为它的这个管理上的需要，像特别移工这种密集的，好，那它有这个需要，那么它自行去做，所以这个我们只是定出一些它做的规范。这个我觉得这方向是要做，但是你要做的精准，你要做的确实到位，哦，有需求才做。啊，不是说这个啊，所有的地区、所有县市都要广设哈，这部分你要特别注意一下。是。另外，这个我为什么请这个经济部林权能市长哈？工研院啊，工研院他有唾液快筛，去年编了1.2亿哈。是。对，他的成果是怎么样？哦，我跟委员报告，事实上工研院在我们前期的那个整个我们的一个这个纾困预算，它是编了1.2亿做那个分子快筛，啊，那个时候不是用唾液，那时候是我们现在传统的鼻咽喉的那个这样的一个分子快筛的一个试剂以及它的检测的设备开发。你告诉我最后成果嘛？对，那这个已经申请到我们卫福部在去年的7月6号已经申请到 EUA 专案制造，是用唾液还是用鼻咽喉了？哎，现在是用鼻咽喉，现在开没有了。开完成成果，你去查一下工研院给我的资料，它发展是 IPMX 的分子快速检验系统，对不对？对。它高基准90%以上，是高敏感，哦，是高灵敏性，0到7天病毒浓度低的时候就可以验出来，是高轻巧600公克一吸带，是这是对不对？对。然后高效率1小时知道这个检测结果，是国际机构盲测，这个效果都媲美国际大厂。然后我国专业核准，109年7月已经获证，是。然后也经过国际独立第三方的能力试验，对不对？对。盲测检验结果全数正确，
是，但是这个是裁剪鼻咽喉，那现在要开发的部分才是唾液。您刚刚讲的那是我们现在开发出来的，是以鼻咽喉的那个这样的一个试剂裁剪，那它是确实像委员所提到，它具有高的那个准确率，而且很快速，而且是可携带式的。但是我这个部分是针对鼻咽喉的那个这个裁剪的那个部分。你确定吗？这个确定，确定，确定。技术处给我的资料，技术处今天有没有代表来？技术给我的资料说，以 1.2 亿去年成果是针对唾液哦。不是，是鼻咽喉，现在才要开发唾液的，这个是我非常确定跟委员报告。而且他已经寄转了，寄转给国内厂商，是，对不对？是，没错，对。寄转国内厂商，你知道吗？知道，几家有两家厂商在做这样子。目前指挥中心虽尚无征用，但工研院寄转厂商已备齐生产量能，指挥中心可应防疫需求向该等厂商采购使用，目前产品充足。对，但是这个是裁剪鼻咽喉，不是委员所讲的唾液，这个非常非常确定是这样子。那我看不懂中文吗？还是技术处给我隐瞒？我不知道技术处给您是哪一些资料，但我很明确的跟委员报告，这确实是对。有关于工研院唾液快筛去年编一点二亿成果，他做的这些回复是，然后今年又编一点一亿，他要做更精进的措为，从来没有讲到鼻咽，全部讲到是唾液快筛，是他。白纸黑字，工研院唾液快筛去年编列 1.2 亿成果，你看一下了哈。不是，他应该是写错了哈。怎么写的？技术处出来给国语的证供是这样子吗？来，你说一下。跟委员报告哈，去年确实是这个口咽或鼻咽，那因为。这个、那你们内部控管资料，你要送来国会的资料，你要很精准啊。是是。那写唾液的成果啊，不是吗？是，对这个有讲到鼻咽吗？去年是鼻咽是比较单纯，因为那边。那你一点二亿怎么花，你也不知道，到底是用了鼻咽还是用了唾液，不知道。去年计算，我看到他给我资料是一点二亿的成果已经非常好，高灵敏啊，高精确，然后国际认证，而且计算国内厂商。是啊，你们却没有去征用。去年确实是用口咽、鼻咽这个部分。你回去内部检讨，白纸黑字是你们提供给我的资料。是，你们看到白纸黑字哦，这是你们提供的资料哦。是，有没有完全没有一个字讲到这个鼻咽，还是完全是唾液？我们可能是你们回去检讨一下哈、到底是你说是你这边讲的对，还是你们技术处讲的对？因为今天你没有技术处代表。抱歉，我说技术处郭。那你这是你们内部提供给我的资料啊？报告委，我是跟针对你的题目来回答，因为第一题叫做工研院唾液快筛去年编列，那我们就照这个回答，很抱歉，我们应该改成那个今年。你们好好去研究一下哈。好，这个再请教一下石市长哈。新加坡的确诊率已经到了6万以上哈，那死亡只有33了。我刚刚看了这出来之前看了，今天又死亡人数24。确诊人数280几，这样看起来，以确诊加上死亡来看，大概1/10，10%嘞。当然换算成机密，比较精确的计算是2.5%，2.5%也高于全球平均的这个死亡率。新加坡它只有33死，为什么新加坡可以做到0.01%的死亡率？为什么台湾做不到？当然我们跟委员报告说，当然整个我们这一波的染病。的确诊者的年龄分布族群有差异的，不过我们现在也采行了一些正向的措施，包含这些高风险的长者会先提早的接种疫苗，另外我们也有这个抗体的治疗，下周就会开始使用在这一些所谓轻症的，这样会有效减少这个高龄者的这个死亡率吗？这个如果从文献上来看，它可以降低一些转成重。是变异病种的关系是变异病种，它的这个致死率特别高。你要学习新加坡的经验，它怎么去这个控制它的死亡率？所以这部分我提醒你回去多研究一下哈，其他国家比较成功的做法。好，我还有点时间请教劳动部许部长。许部长。然后这个农委会陈副主委。陈副主委。这个部长。你好。有关于这个打工族哈，是打工族的这个部分这个到底有没有纾困这个部分劳动部有没有最新的这个？你要说要动用就业安定基金目前你们估计出来要补助的人数大概有多少呢？
报告委员目前估出来应该在排，就排除掉重复的，应该会有47万左右。47万，对。然后补贴的内容呢？补贴的内容我们大概就是以一次性的生活补贴10000块的方向来规划。所有疫情之中只有一次10000块，而不是一个月。一次性。我们现在都是一次性发了。其实目前的纾困哦，大概就是一次性发10000或3万这样子。那你现在就业安定基金的规模可以营运吗？目前可以容纳得下。我们所以目前47万，我是觉得打工族啊，他受到的影响不是只有一个月哈。是。我觉得如果你劳动基金、就业安定基金规模可以营运的话，我希望能够从宽啊来编列的哈。对，因为报告委员这个部分就跟那个全职的生活补贴是一样的，都是10000块哈、哦，所以我们全职的生活补贴也是。因为打工族反而更弱势了哈、哦，嗯，所以这部分我希望说，这个针对打工族的部分，这个因为他没有正职，也没有相关的其他的保险跟保障嘛哈、哦，所以更需要政府在补贴上面有更多的这个、这个协助，这部分希望这个部长再回去研究哈、哦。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啊，那个主席，我再一分钟哈。哦，这个农委会啊，针对去年啊营运困难的农委会啊农渔会的补贴啊哈，去年编了大概2亿哈，那实际上拨付大概不到8000万。那今年啊疫情比去年更加严重哈，那目前编列的预算啊也比去年还低哈，所以这个部分有很多地方的渔会跟农会跟我反映，是不是恳请农委会比照去年营运困难的农渔会再进行补助这部分？这个农委会目前的规划呢？跟委员报告哈，那以当前来讲的话，我们的经费整个经费是196亿6000万，但是这个当中就是以移民农移民的纾困为优先，然后另外就是防疫也是优先哈来做。那如果是说这一部分的话，应该农渔会这一方面要看我们的财务的状况。那这个我们大家普遍的想法是，今年疫情比去年严重数十倍了哈，但是补助啊，相关的补助比去年一半都不到，会有这种这个差异感哦，会这种剥削感，不是剥削感，就是那种不公平性呐。啊，去年哈无哈严重，结果你变哈济，啊，今年严重啊十几倍，你顶多变哈少，而且部分哦，民众这个感受会不一样。请农委会回去检讨好不好？纳入通盘，弄个滚动式的检讨好不好？谢谢，谢谢邱志伟委员。接着我们请郑丽文委员，郑丽文委员不在。接着我们邱议员委员，邱议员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罗明才委员，罗明才委员在。哎，请。那谢谢主席哈、哦，主席各位官员大，主席可不可以请主计长？有请朱主席长。那其实这一次出问题哦，喂，你好，就是卫福部有没有来？有请池市长。哦，本席抱着非常沉痛、不忍的心情啊，在这里质询啊。我们看看全世界。给台湾大概1年多的时间准备，但是却是因为官员的傲慢、官员的自大、自满，造成台湾现在的困境。卫福部现在累计确诊的人数有多少？死亡的人数截至目前有多少？确诊是12222，到今天。死亡人数370几位，300多位。我们为国民，为这些300多位不幸去世的人民啊，感到愤慨。而且这样的情况还持续，数字不断的增长。历史会记住所有的一切。当然，1年多前。我们边境的管制做得很好，所以我们在宝岛台湾，大家还有一个呼吸自由空气、自由进出的一个小空间。但是破口究竟在哪里？好的时候你们争相争功，发生事情呢？
我们来看看这个影片，上面写得很清楚啊，部长在去年年初的时候，今年年初的时候，陆续向人民报告，说台湾可以几月抢到2000万剂的新冠疫苗，最快3月供货，还讲得很清楚，1000万剂为 A Z 疫苗，手上应该是有把握的将近2000万剂。因为你们的公布，因为全民相信你们，结果大家都松懈了。我问了很多人啊，当初开始打疫苗的时候，很多人觉得货源充足啊，有陈部长的保证啊，他是大家的神啊。那么崇高的神讲的话，大家都要听啊。我们因为他讲的这些话，大家就松弛，没有立刻去打。所以我们已经在上一次这个地方陈部长来的时候，本席无条件全力配合，你要多少钱，你要多少经费，通通都支持。就现在一连串的问题产生，造成那么多的人民的死亡。卫福部，来你说明一下，我想为什么不断的跳针，为什么不断的出问题，今天又要来要钱了。这疫苗我们的采购其实都有签订一些合约啦，不过大家也了解到，这个其实全球的疫情很严重，特别是这些疫苗供应厂的这个所在国家的疫情很严重，所以影响到他们的供货，那么才造成我们今天没有办法如原本的预期，那么拿到这一些疫苗。你们有没有仔细的去查过？没有破口，没有一开始的病源发生，就不会造成今天的这个后果吗？究竟破口是在哪里？不过第一个时间为什么不赶快？国外有一年多的经验的，难道你们自得其满？难道你们不会天天来做检讨吗？已经加了下去，将近要花了8400亿，就做出这样的一个成果，你满意吗？你的职称你讲一下。你的职称你讲一下。我是卫福部常务次长施崇良。次长，你对你们的防疫的情况，你满意吗？我想你扪心自问，你对得起国人吗？我想去年这样的防疫成果呢，是我们全民大家共同努力的成果。我们给你拍拍手。那么我们也相信说，可是为什么今年会有破口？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也能够让疫情那么受到控制。前面那个 OK 啦，我们都赞成啦，包括陈部长来，我也讲啊，我们全力都支持你，立法院全力支持你，无条件支持你。可是现在出问题了。现在的疫情更严峻，我们更需要全民的团结跟支持，你现在才能够度过这个危机。查出来没？究竟破口是出在哪里？我想这个破口大家都已经很清楚了。我不清楚，但是我们现在要处理的呢，就是大家很清楚，谁清楚？你告诉我。现在最主要这一波的疫情，主要在万华这个地区所散播开来的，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破口。你说万华，那万华的前一手是哪里？就是万华这个地方，这一波的疫情主要就是万华这一个地方。这个 area 没有好，那在这个地方是谁带进来的？万华在去年也没有疫情啊，半年前也没有疫情啊，他第一个时间点是由什么地方破口带进来的？你在这里还要保护谁吗？再往前，当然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办法很清楚的掌握了。不过，所以这个、就是、这一波的疫情很清楚的，就是、这个就是有失职的地方嘛。这跟一个水库一样嘛，溃堤的第一个失点，如果你用手指把它堵住，用生命堵住，用最大的资源堵住，就不会破堤啦。本席啊，实在是很气愤，但是这笔账历史永远会记住。现在。没错，的确是同岛一命。我们更应该这个时间好好发挥能量，
把神经绷紧，不然的话，每天看到这些数字不断的增长，不断的两点半爆出来数字，触目惊心啊！我们痛的不仅仅是官员的无能，更对这些死亡者，更对这些所有的家属感到愤恨不平啊！你们有没有算过，这一波疫情比较可以控制的时候，台湾死亡的人数大概会有多少？市长，我们没有办法去对未来做预估，我们是把握当下，尽全力。你要钱，我们给你钱；你要人编制，我们给你人。结果，这个情况看起来还越来越恶化。我们请一下主计长。喂，你好。主计长。喂，你好。我们从去年开始，全世界发生疫情，我们就有纾困的这个条例，有纾困的金额。截至目前，预算多少，花了多少，未来还要准备需要多少的现金？那前面那个三次的那个预算的编列是有编列4200亿，大概是用了大概是3100亿左右。那目前我们是编2600亿，目前这一次是编2600亿。疫苗如果要确实的到位，大概以国际的这个价格来看，要花多少的经费？我们是第一期编了115亿，而这一次又编了大概200多亿，总共是有340亿。就疫苗的采购的话，目前呢经费是够的。那我们现在是疫苗没有办法进来，是刚才石次长所讲的，是因为啊到疫苗他那个厂商没有办法按时供货。你是给钱的单位？我钱都有，我们钱都经费都有编列，大约有充分支持。那现在疫苗的部分花了多少钱？进来买到了多少的疫苗？疫苗目前支付是有，目前呢连那个预付款在内是有付了51亿元。51亿，那手上确实拿到了疫苗有多少？那个恐怕由那个卫福部来说明比较恰当。好，卫福部说明一下。目前已经到我们施打的是70几万剂，70几万剂，有几剂是我们用花钱来买的？哦，这边都是我们花钱买的，70几万剂，目前打下去。70几万剂，一剂大概平均多少钱？哦，因为有的是预付款还没有到货，所以不是这样子算。好，那你平均下来的话，一剂大概要多少钱？因为各家厂牌是不一样，差距也很大。好 ，A D 的部分。这个飞瑞的部分，这个我们在合约里，因为这个价格各没有，全世界没有公布这个价格。好，现在不公开。那主计长，这些数字等疫情如果有幸赶快过去以后，数字可不可以公布？那个如果说决算以后，数目字都会公布。决算以后，就是这个疫情的最后，就是这个预算特别预算决算以后，任何数字都会公布。听说目前他们是采购合约，因为不能公布。听说为了买国产的疫苗，国产的疫苗一剂平均要800多块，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事情？我没有这个资料。来，卫福部，因为这跟国外的采购都是一样，在合约上都是对价格要保密。不管是国外疫苗也好，国产疫苗也好，时间到了，有效就好了。那主席想问你，可是如果买了1000万剂的疫苗，国产疫苗，现在我们当然很希望它有效，可是后面如果出状况没有效，那怎么办？我们在核准它这个 EUA 之前，一定会经过专家评估啊，确认它会是有效，我们才会多加油了哈。那另外有关纾困的部分哈，本席还是要为很多像微型企业啊。或者是说有很多没有特定雇主的这些劳工啊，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比较弱势的朋友，单亲的家庭，谢谢，或者是年长的老人，通通没有领到钱的哈，所以还是希望能普及的方式，一人先发1万，这个效果又快，人民又有感觉，整个经济才不会垮掉。
好，谢谢。听说疫情过后，有可能很多的小型企业可能会倒一半以上啊。好，卢局长，请你要注意这个问题啊。谢谢，谢谢，谢谢罗委员的质询啊。接着我们请赵正宇委员，赵正宇委员，赵正宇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于天委员，于天委员，于天委员，于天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费宏泰委员，费宏泰委员，费宏泰委员，费宏泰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蔡宇委员质询。谢谢主席。那我们是不是有请这个劳动部我们许部长？部长那以及我们财政部的财政部苏部长，苏部长好，委员好，部长好，部长，我想因应这一次的疫情哈，那大概来得这么的迅速，而且事实上也都有点让大家措手不及的一个状况，那所以有展开了纾困的4.0，那我们现在就是讨论这个4.0，那。在前段时间，我也是有主张说，希望用普发现金，在一个排富的一个基础下，普发的状况，也许站在政治层面的考量，普发现金大概是最不会扣分的，因为人民的是安内啦，万无不万救啦，哈啊！但是你们有你们的考量，就是你们认为说要把这个预算花在真正因为疫情，然后他的薪水有减少的人，这个是你们的出发点，而且同样的预算，我们可能还要去补助。好，除了劳工之外，也有企业也是需要被纾困的，因为企业如果倒了，劳工自然就没有了工作。所以经济的出发点，我可以接受，但是我在这里只是要提出说，因为这一次的疫情跟去年已经不一样了。去年我们整体上是一个守备的很成功，那我们有一点叫做振兴，就是讲吼，咱希望这钱鼓励大家去消费。啊，那今年的状况是不一样的。今年吼，就是全面就是要做好这个封锁的一个防线，吼啊，所以咱鼓励大家啊，尽量卖出门啊，尽量吼会使在家消费，宅在家就是防疫的工程，这是我们主要的希望人民来一起来配合的。所以我有些想吼，在这届的纾困吼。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因为我们采取用108年的一个这一个所得申报，就是以他108年的状况，然后来认定，他今年，所以这个是2年前的他的财务状况。那咱抓用今年的纾困用这一套标准，这个大家无法被接受，这大家无法被接受。那我有看到了一些陆续的一些报道，事实上部长你都有在检讨。包括说这个五十万的是属于这个贷款的啊，如果是在40万8000元以下的，这个是纾困的范围。那到底这两个标准有没有办法用109年度的申报的资料，然后来作为一个标准？也就是我说的，我只要在108年度或是109年度这2年内，只要有一年低于。我们劳动部所列举的40万跟50万的这样的两个门槛，到底他们有没有机会来变成纾困的对象？是，甲委员报告吼，即马迄个50万的贷款的部分吼，我们就是他只要提出，不管108或109，只要符合就可以来考量吼。啊，佮另外一块就是迄、那个职业工会诶，迄个职业工会的对，即、這个部分因为牵涉到吼，那个我们预算的部分呐吼，因为即本来预算拢算好啊。啊，当初用100空白嘛，是讲要较紧啦吼。啊，当然，这个现在我们国库署那边也有给我们109的预核的资料啦吼。对。啊，这部分我们也目前在研议检讨当中。我想这吼，你们就是一个态度啦吼、啊啊。因为如果因为大概这个数字是框得出来的，就是说108跟109嘛。109虽然在现在可能因为疫情，然后所以申报有延后嘛吼。嘿，那我要问一下财政部部长这边可以说一下。以这样的话申报延后，可是到目前为止你们有没有办法掌握了一些资料可以马上提供给劳动部，就是说现实上事实上他们现在申报的，你有没有办法给劳动部，就可以把这个饼大放大嘛，然后让这些需要纾困的人也可以被纾困啊。跟委员报告了，基本上我们目前大概可以一个方向，就是说比如说有税额试算的，大部分都是薪资所得比较简单的，对、啊、可能比较大部分可能都符合这个会比较符合那个劳动部的纾困的那个条件的齁。对，那这个我知道应该大部分，因为每个人每年的申报不会落差太大啦。对，哦，可是总是有一些人这一部分他在108不符合，可是109就符合啦。
是，因为我们这些人他们在陈请的时候，我们在基层哈，我们遇到这些人，我们问一没出来呢，我们不知道怎么去给他们一个答案啊，说哎，为什么他不在这一次纾困的范围？我觉得说我们必须要很扎实的听到基层民意的一个反应。那我认为说，既然在这一次的纾困，我都恭喜顾委啦，实际上财政部长最知道。以这几年台湾的经济，我们可以说是非常的好呢。过去的每一天的那一个股市的成交量，贵企啊2000亿的掏起完呢，今年度的平均是4000亿耶。股市的成交量就4000亿，这个是很大的一个成长。那如果既然有这样的经济的一个成长，我们还局限自己在用去年度的纾困，然后来看待今年需要被纾困的人，我觉得这件事情不对。而且这事情可以被检讨。委员，我们跟劳动部都已经在做了，就是我们尽量提供第一个就是那个扣缴资料，因为扣缴资料就反映在他的所得。是啊是啊，扣缴资料因为是月底之前就报到国税局。部长，因为我们现在因为申报也延后嘛，对不对？但是如果把这一块也纳进去，我想这些人可能会加速他们申报的一个动作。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会跟劳动部来一起来解决。而且现在都是网络申报啊，申报报税也不会构成群聚，可是可以至少让他们有一个方向说，哦，我109年也是有纾困的可能。所以我们现在就已经跟劳动部一起来解决了。好，那两位部长请先回。那下一个我想请这个教育部。有请潘部长。委员好。部长好。部长，这个也是前提都是因为这一次的疫情啦，所以我知道有很多政策事实上你们现在都在做因应疫情的调整。那我们这一次三期的警戒也从6月14再度的展延到6月28，那可以说基本上这一个学期的学年对学生来说都已经变得都在家了，在家就学。可是停课不停学，这是原始的态度。但是我要跟部长反映的就是说，停课不停学对于偏乡偏远地区的孩童确实有他们受教育权的一个不公平。所以我们能不能具体的说，直接跟他们说，干脆今年就让学生提早放暑假了，就让他放暑假了，然后下一个学期是疫情的状况，是否要提早开课？是不是用这样来说比较不会让现在的一些小朋友他们在学习的过程然后变成一个无所适从的一个状况？是，我跟委员报告，因为之前我们在一次说可能就把整个停课不停学延展到暑假了，对，那因为这一段时间我们有一些学校也都在做相关的这些期末的一些处理，我知道事实上有的学校事实上也做得很好，但是毕竟这还要看学校的能量，它的资源的问题，它没办法一体适用到所有的小朋友啊。对，因为重点本来在这一次我们的安排里面也都留有比较弹性多元的方式了，对，是让学校也去是跟老师啦，是实际情况来做安排。所以这个阶段如果说马上变成全部都好像课务先告个段或怎么样，这个又对其他很多学校不太容易来做一个适用。可是我觉得整个延后反而是公平的，因为这涉及到每一个小孩子。这部分因为现在当然家长跟老师们都还蛮辛苦了对。但是我们也比较希望说，因为整个疫情到底会发展到什么情况？我知道疫情很不容易掌控，不容易掌握。所以我们你们但是我跟我们报告，对偏乡或这次学习上可能比较有不足的地方对，我已经也请国教署研拟一些，如果告个段落。疫情平稳下来，那学校有提出要帮孩子再补强课程，我们准备一些资源来支持。好，我觉得这个这样比较能够投入一些资源，让这些小孩子可以去补回。对对对，他这段时间没有办法被好完整受教的一个学习的结果更完整一些。好 ，OK， 好，谢谢部长。那第二个问题就是针对因为现在大学生疫情影响所以我们可能有提供相关补贴给大学生做他们住宿的一个补贴。好，那。有现在有在反映，就是说，那高中生，因为高中这一端还是有部分的学童，事实上他也是在外住宿的。这部分我们可以比照大学生的部分但是这个还是有个前提啦就是说这些学生的家庭确实也受到疫情影响，经济上
有困难、啊、没关系，我认为标准如果一致就没有问题。对对，就是说大学生的标准是怎样，那高中这一段还是有部分，对对，普遍住宿生就补助、哦、你从温温温大嘉义关的温雄梅可以起来读高中、哦、事实上他都会再加一次选择住宿。那这方面如果他符合条件有没有办法也是在，对对对，就是符合，因为疫情影响下当然当然家庭经济有干扰，对对，前提是一致的。好，那没关系，谢谢部长的可以这个方式来处理。好，谢谢。好，那部长可以请先回。好，谢谢。好，那我接下来再请我们卫福部次长薛次长。薛次长。蔡委员好。次长好。次长，我可能要请教一个比较专业，好、哦、那但是我在基层很多人问，我们也是需要给民众一个答案。就是说现在国产疫苗看起来昨天有一支疫苗二期解盲成功啊，当然二期至少确保了这个疫苗是安全的。好、哦、那他之后要再拼三期，就是他的防护力可以到什么程度，好、哦、那以及三期之后会有国际认证的一个问题，好、哦、那我想这个时候未来要整个努力的方向，那我们也一定是百分之百支持啦。我到现在都没有注疫苗的时候，我要注国产疫苗啦，好、哦、啊，所以我可是大家在疑问的就是说，那国产疫苗跟国外的疫苗可不可以混打？哦，比方说我现在已经打了一剂 A 类的，那我第二剂选择国产疫苗，那是否安全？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那如果我先打国产疫苗，第二剂我打其他的国外疫苗，哦，那是否安全？第三个是说我打了好高端的疫苗，第二剂我打了廉价的疫苗，那是否安全？那以及未来在申请外国的一个旅游的时候，我做混打的情况之下，我的旅游，我去做外国旅游，我会在外国他们视为这样的一个旅游文件是否会一致？好，我可不可以简短说明一下？我想跟委员逐一的说明了哈。第一个就是疫苗混打的问题。那现在其实国际上已经有一些疫苗在做这样的研究。我知道，我有看到辉瑞疫苗跟 AD 疫苗是认同的。对，对，那遇到国产的状况呢？对啊，所以我们国产可能也是需要做一点这个临床的试验之后，来证实它混打之后效果怎么样，啊有没有产生一些特别的这个副作用？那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呢，这个大家关心什么国际认证或不国际认证，其实最重要的还是关系到跨境这个进出的，对，跨境技术是否需要做，对对对，有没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理哈、哦、比较方便的、啊、哈、哦、不需要入境之后还要去做隔离。那你现在有一些国家并不是认这个这个有的是根据你打的是什么疫苗，有的是根据说你是哪一个国家来，就是绿区的，对，就哪个国家会有不同的审查方式，都是不一样的、哦、对，所以我想这个阶段啊，哦，因为我们可能疫苗二期上刚通过，然后接下来还有另外一支也是二期通过，你们可能要赶快着手去做更进一步的一些 paper， 然后去证明说到底国产疫苗可不可以跟其他的疫苗是混打的。是、哦、那如果可以的话是在怎样的一个情况，以及未来我们会争取到什么程度，我想这部分卫福部这边都要再努力，好不好？简单跟委员报告，就我们一定会要求国产疫苗要进入临床三期，一定会要求他。好、啊、对对啊，另外我们这个刚刚您提到的这个，我们都会照这样来做临床试验。那就赶快，就是说照那些的节奏啊，该要求要跟要求对，安尼背谁咱够有信心，哦，对我们整个防疫都有信心，好不好？谢谢，好，感谢，谢谢，谢谢蔡宇委员。接着我们请管碧玲委员，管碧玲委员，管碧玲委员不在。接着我们请郑正贤委员质询。主席好，我想请一下卫福部施政次。施市长。郑委员好。次长好，我想先请教你一个问题了，因为那个好心肝这个事情呢，因为也是很多民众在关心的事情。那最近有媒体爆料哈，民嘴爆料就是说，在用志工的名义去好心肝打疫苗的哈，那么里面有很多是小英总统的好友，跟我们卫福部部长陈时中的好友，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第一个哈，我们并不清楚这个名单呐、啊嗯。那不过呢，每个人都有很多的好朋友啦、嗯。那我们不可能要求我的好朋友一定要怎么样，这个是我们对好朋友没有办法约束啦。这个还是个人的这个行为要为自己负责。嗯、那你觉得这样的行为，你有没有什么看法？哦。当然，这个我们
指挥中心呢，在目前这个阶段，因为疫苗的数量有限，都会定出一些优先顺位。好，所以我们会要求所有的医疗机构都是按照这样的顺位来施打，不应该有一些特例。好，次长，那个什么，你说不应该有特例嘛？哈，然后就感觉好像这些用自公民去打的人，好像就罪该万死。我觉得好像，整个卫福部好像也是这样的态度哈，觉得他们如何如何的不应该。不过我本人哈，觉得这些人哈，坦白说也情有可原，因为他们要保命呐、累积到昨天为止的时候，总共台湾确诊的人数总共有12509人，本土就有11303人，死掉385人，死亡人数这么多，比 SARS 的时候才70几个，足足多了5倍以上。民众怎么可能不担心？怎么可能不害怕？这385个人里头，有很多可能都是我们认识的亲朋好友，大家心有多痛？太鲁阁事件死掉的人，也大概只有到目前为止的八分之一左右。所以我要讲说，像昨天有一位以前也跑过立法院的记者，他从身体不适到送医不治，不到24个小时。所以你看这当中有多大的问题，有没有广筛 PCR 怎么处理，然后疫苗怎么采购。如果我们疫苗采购的时间抓得更好，能够真的像日本他们真的超前部署，多买了这么多疫苗，现在还可以来捐赠给我们，那我们才真的觉得是一个超前部署的一个情况。现在就是因为疫苗不够，所以大家为了要保命，想出各种的方法。身为我们国家的卫福部的主管单位，疫情的主管单位的时候，你们不会觉得羞耻吗？一直在讲上半场我们如何如何的是全球的模范生，下半场的时候在糟经啦。所以我这边我要问一下哈，疫苗肯定是我们要怎么样子解决这次疫情最主要的方式。那么到目前为止哈，对于台湾到底会有多少的疫苗，好，真的是整理不出来了哈，真的整理到乱七八糟。苏贞昌院长有苏贞昌院长的说法，小英总统有小英总统的说法，陈荣部长陈荣部长的说法，很多时候其实他都会有一点点的冲突。那我们大概把它弄成一个公约数好了，一个简单的说法就是到8月底会有1000万支的疫苗，然后到这个月底会有200万支的疫苗，这样的数字对不对，市长？当然这是我们的目标啦。好，那这个供货市场它随着有一些疫情的变动，它都会有变动。你们把所有的问题都推到了供货市场上面去，厂商推到了所有的通路商当中，冷链物流都是你们的理由。可是很多国家他们就真的是超前部署，让他们老百姓得到非常非常的 好的保障。你看现在这个部分，我们统计一下，到目前为止所有的疫苗AZ、莫德纳、COVAX、国产受证的，我们全部把它统计起来。那么到目前为止，我们卫福部这边提供出来的数字是我们跟 AZ 下订单了1000万剂，那么跟莫德纳下订单了505万剂，跟 COVAX 这边下订单了476万剂，那国产这边的时候500万剂，两家1000万剂，整个下去。那我们想要看的是到目前为止到底有多少的疫苗到台湾来。好，那么我们看到这些很多的数字的时候呢，其实都填不进来。好，6月份到目前为止我们也填不进来，到5月31号之前的时候，我们大概可以累积到大概总共有286万剂。好，包括美国跟日本的捐赠，好，其他的部分都是空白。好，按照陈荣部长他讲的部分，比较能够确定的是莫德纳。好，但莫德纳代比较能够确定，可是我们基本上还是填不起来。可是至少我们看到了一个数字，是在7月份的时候，其实会有591万剂，
如果按照目前讲出来的打问号地方，我们都还没有去计算它。六月份的时候还没有到，可是是因为小英总统他直接讲到六月底会有200万剂，那我们扣掉了莫德纳之前的15万剂，还有180万剂，六月底会不会进来，次长？当然没办法回答，对不对？疫苗没有上飞机之前，我们也不敢确定。好，统一的说法都是这样子，所以为什么大家民众这么担心，要想尽各种的方法去打疫苗？因为大家要保命呐、啊。什么时候我们的社会变成这么样子的悲哀？要打一个疫苗这么不可得？那我这边我想要问一个状态是，科学园区，因为我从科学园区的选区出来哦，科学园区这边的时候，现在爆发了移工的一个确诊案例，非常的严重，全球都在关注，因为我们的护国神山群大部分都在这个地方，所以包括甚至有美国的国会议员都觉得是不是要特别多捐赠疫苗给台湾，让台湾能够先把北中南的科学园区把它先固住。那我想请教一下次长哦，我们科学园区的这些工作的人大概放在第几期的一个施打顺序？ 我想百工百业啊，我们都同样的重视，那我们会按照这个疫苗的这个供货的情形随时来调整。是，那科学园区这边你不是排出了十类出来吗？科学园区排在第几类？我们现在目前第七类所先列入的就是要维持我们整个社会运作。第七类嘛，对不对？科学园区排入第七类哈。我们看到刚刚这个数字哈，如果按照第一类累积到第七类的时候，大概总共到350万人，353.5万人。那么原则上这样子的疫苗数，如果说我们不是保留两剂的时候，在七月份事实上大家是可以打到疫苗的，可以吗，次长？我们的目前就是用估算到第七类，是，所以我们什么时候可以打到疫苗？就是按照我们现在的供货跟我们发布的，没有办法给时间，对不对？所以到底按照现在，包括从小英总统、包括行政院长到卫福部部长，甚至包括你一路下来的时候开出来的支票，都是不晓得能不能兑现的。所以整个科学园区影响到全球经济这么严重的时候，什么时候能够打到疫苗也不晓得。那我本来还想要问的一个状态是，移工的时候怎么打？整个新竹地区有将近69000个移工，他们很多都在这个产业当中，他们怎么去打这个部分？市长，你有没有答案？他们在第几类？在移工呢，就跟我们的国民是一样，我们都会同时来兼顾。第十一类是不是？按照这个，就像我们大概都在50岁以下，都是第十一类，是这个意思吗？所以这些移工也是放在这样子的。那如果说是有一些移工年纪在50岁以上，就按照国人的方式来打，是这个意思？我们会按照这样的同样的这个同等的地位来看。所以因为没有疫苗进来的时候，我们对于什么时候台湾到底能够走出困境，科学园区是不是能够保得住，我们都非常的担忧。所以我这边的时候，最后时间的部分呢，我想跟市长这边讲一件事，就是昨天的一个国产疫苗的一个所谓解盲的部分的时候呢，那么我们看到了说他要申请就是卫福部这边的 EUA 的时候，那么是用综合抗体的效价这边来做一个判准，对不对？那说法的时候是说，基本上他要能够第二期的一个那个临床的时候有3000人，对不对？以上，然后他的综合抗体效价不能够平均效价不能够低于 AZ， 对不对？可是我看的所有的数字哈，综合抗体效价它在不同的研究报告当中有不同的数字。包括 Novavax、辉瑞、莫德纳、A Z 高端，我们的高端，它都有不同的数字。可重点是它的保护力才是真正的重点，因为不管它的综合抗体效价是从100多到3000多，将近4000，重点在保护力到底够不够。那我们现在不晓得我们的国产疫苗保护力到底够不够，很多学者专家都提出来讲，用综合抗体效价这边来评价它的保护力是有问题的。今天一个中研院的一个之前的抗煞的英雄，他也跳出来讲说，我们的高端他并没有把英国的病毒株
纳入进去。而在你们的卫福部报告当中也特别提到了一个点，就说目前我们的蛋白质次单元的一个技术的时候没有办法去处理病毒的变异的问题，那么所以我们现在还要再去推 mRNA 的技术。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如果说现在连卫福部你们都知道现在我们国产的疫苗当中对于我们这一波最主要的英国病毒株这个状态可能没有办法很有效的去保护的时候，你现在如果马上让它得到 EUA 开始施打在国人的身体上面的时候，到时候如果它的保护力不足的时候怎么负责？郑委员时间到了，好，我跟简单的跟委员说明，病毒株变异是全球疫苗的挑战，即使是现行已经，所以说你们自己在报告当中都已经提到不同的技术对于不同的病毒株它会有不同的效果，而你们的报告当中很直接讲到了蛋白质次单元的使用技术的时候对于病毒的变异当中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如果在这个时间你们都知道这个状态，而你们还要用一个综合抗体平均效价的部分来当做要不要给予 EUA 的一个部分，那我觉得等于是陷所有的国人健康于不顾啊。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对于这样子的一个问题能够好好的解决。那最后一个部分哈，谢谢你之后给我一个我们国家对于疫苗护照的一个相关办法，因为我目前看不到我们任何的一个超前部署。那你到时候你给我一个书面资料，因为我想要问的状态是，报告在目前的阶段不可能有疫苗护照，这个是防疫优先。可是因为欧盟七月份已经要开始推疫苗护照，日本也要跟着走。那如果在这个状况之下的时候，我们到时候国人在打疫苗的时候，我想要问的是，当国产疫苗如果进来的时候，那么科选区这么多工程师，他们可能都要经常要出国。谢谢郑委员啊。那这个状况的时候，他们要打的是国产的疫苗，还是要打的是国际认证的疫苗？谢谢郑委员。现阶段我们不会去有疫苗护照这个政策。是。那。我们到时候国民如果要打疫苗的时候，他是可以选择要打国际认证过的疫苗还是打国产的疫苗，他们有自由选择权还是没有？我们目前都还是同意让民众有选择权。有选择权就请你进口尽数足够的国际认证疫苗，这才是真正的可以选择。谢谢。我们担心的到最后面的时候其实没有办法选择的，因为只有国产的疫苗，而在国产的疫苗的时候它的保护力还是被严重质疑的，那这样子对老百姓来讲，他就是在一个没有选择的情况之下，要被迫进入国产疫苗的一个三期临床，好，谢谢被三期临床。好，这样谢谢，谢谢您，谢谢郑委员的咨询，谢谢。接着我们请陈英委员，陈英委员不在。好，本次会议的登记发言委员均已询答完毕哈，那委员咨询及未其答复，那请补充资讯，请相关部会于一周之内书面答复。委员另有要求其欠者，从其所定。委员傅昆萁、吴思怀、林文瑞、邱义莹、郑运鹏、罗美玲、庄敬诚、赵振宇、陈淑月、陈莹、费宏泰、于天、管碧林所提书面质询，以及委员赖品瑜、陈超明、李桂敏补提书面资料，均列入本次会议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部会以书面答复。倘有不在场委员补提书面质询，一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议事人员协助处理。现在我们休息十分钟，进行预算提案的宣读。宣读完毕以后，将于下星期二继续开会，进行审查讨论事项及处理提案。我们现在休息。